直接拿鱼来扇我的脸，就一条鱼啪的就过来了，知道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小兔，今天带一个兄弟和一个姐妹来我们河里面钓一钓鱼，让他们体验一体验暴护的感觉。来吧，钻吧，这个地方还不太好下哦。男人不能钻，我就是。男人不能钻。还弄一个马蹄扣，然后用这个扣住它，顺着线把它抽出来。走你！啊，你要两个手，哎也行，反正出去了也可以啊。两个手。身兼制裁，一只手就伸出去了。身残志坚吧。身残志坚。身兼制裁。这个。我确实是脑袋不太清楚，所以没有用上这只手。我觉得身兼制裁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来，我要投了，投，就砸这漂啊！对，砸了漂，对。你下来，来，你来。你废了，你这个地方。哦，那怎么办？我一会儿就在自营上给你下一个。真的准！哇，这么准吗？漂亮，这样。开整，我要保护。我们村的鱼有点太欺负外地人了。我们今天换了个地方，换了个大河来试一试，必须要让他们尝一尝暴护的感觉，拉鱼的感觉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昨天一天就当练抛竿了吧 ？Yes。对啊，你昨天练抛竿练得挺好，两个人现在都可以把竿抛出去了，进步很大。Yes。这钓一年不得了啊！这虽然昨天空钓，但是我今天信心满满，起码今天至少我觉得白条可以暴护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整一点鲫鱼，然后天黑之前再拉个鲤鱼。今天剧本就是这个剧本。开竿，漂亮，就这个位置。我感觉我第一竿下去都有可能会上鱼。我也觉得，我已经准备好你上鱼的时候的欢呼了。你想听什么样的欢呼？就直接那种最热烈的那种就可以。撞！哇！我去！别这样！哇！上鱼了！啥意思？我靠！停！这条有点丢人了，钓半天这什么鬼啊？这鱼！这个，我看看。这是个小麦穗。哇！等一下我给它解下来了。不至于吧？你们不是钓过路亚的吗？我们是啊。来看吧。哇！哎呦！妈呀，好可爱的鱼，放这里头吧。哎呀，嗨，小鱼。刚刚咱们这动静，对面大叔以为咱上了条鲤鱼呢。就你刚才的动静，钓上来条金鱼，我都信。1比20公分，啥子？你看，耶，漂亮！哎呀，上来，白条，上来。只要一哇，这下个鱼好漂亮！在大叔的指导、大哥的指导下。我是给你递过建议，钓是比较钓。今天去抽了几竿 OK。那钓鱼大师也不就这么钓的。耶，厉害，盲钓啊！可以，猛！这是我台钓首次中鱼，都是你提醒我，他都把我钩咬下去了，我都没干着。漂亮！哇！别这样，低调。好了，不愧是欧笑一下。漂亮！真牛逼！越钓越少，连竿。如果我能把它吃掉，该有多好！你可以直接丢给我。还好兄弟姐妹都没见过什么世面，不然今天这个场面有点难控。不然见到这个场面像那大叔一样走了，不看了。对，就像大叔一样，哎，这都啥呢？不看了，下一竿呗，走了，我钓大鱼。漂亮，这是。
这是今天最小的。这跟刚才第一条是一个品种。这个，我天！我看到哥的这个表情已经开始捂脸了。这个好可爱啊！张总，你看这个，太开心了。第二条，小然你说羡慕不？好羡慕。进去吧。你看，上鱼了！哇！别动！直接拿鱼来扇我的脸，就一条鱼，啪的就过来了，知道吗？扇挺疼的，就你啊。漂亮！现在一起上鱼，漂亮！哎呀，带劲！有东西。我这可以挑战最小鱼了，今天。你那个魂最。那你想拼最小鱼，你跟我那个还差点。上了一条鲫鱼，可以啊，不错。不错嘛，怎么办？钓鱼大师的身份藏不住了。来上耶！哎呦，牛逼！小青鲨啊，好看！我就问你上不上吧？一动我就拉。耶，这个也挺大。哇，好大！我要开始整玄学上，好小。来，又来一个，小小的。旁边小孩都馋哭了。这应该是个边鱼。你飘呢？哎，我飘。我赶紧线都拽住了。我走你！哎呀！小反击！啊，太开心了！刚才那一盘装的，现在又换了一盘。哎呀，今天鱼口太好了！起吧！走了！又是个鲫鱼，可以啊！哎呦，又小。鲫鱼杀手啊，今天。那必须的。漂亮！终于上了个正经的鲫鱼，拉漂亮鲫鱼，回调，漂亮！哎呦，鲫鱼儿，大！下去解口上来，又是个小鲫鱼。我有了，但是我不知道我现在敢不敢拉。没有，哎有！耶！这么大一条，我去！快点，别掉了！这正口！哎呀，开心了！垂钓大师这个牌子给我立住了啊！京东垂钓大师蔡某人，丝干鱼上了。我等等你们俩，让我再来一个，行吧？我等等你，你这刚下竿。钓鱼了啊！今天这个点儿其实上鱼还是挺稳的，但是基于两位还有事情还要赶路，今天就钓到这里吧。现在刚好5点钟，怎么样？今天钓的满不满意？满意！太爽了！你这有点假了。他虽然没上多少鱼，但他也可以满意啊。上了大鱼，挺满意的。来整点动静，看一看，相当不错。这2天你们进步还是很大的哈。Yes。第1天学会了抛竿，第2天学会了拉鱼，不错。大师教的好，下次再来要参加村里的晚会。对，下次来就在村里面做饭吃一吃，然后好尝一尝我们这边的鱼。欢迎你们下次再来哦。不虚此行。25、26、27、30，说26，我才31， 28，哎，刚好30条。你是不是数过啊？没有。作弊！我估算的。作弊！你作弊！你钓27条。啊，那我扔掉3条吧，宝子。今天放了应该8、9个鲫鱼吧，那今天钓了得有接近40条，不错，爆户了，爆户！